车，我先发车。放大点，放大点。开场玩累了，然后我们去别的地方，我们开车去。标记一下，现在呢，这个冬天啊，我们去日照先爽一下先，这也是休假几天啊。我们爽完之后，然后再飞上银行，来上银行，这是泰山的万达。Let's， 暂时拜拜了，日照我来了。海上生红日。白天是因有雾，把这个阳光把这里今天的悬崖分かってるって深く転がる俺を負け犬ただどこでもいいから遠くへ行きたいんだそれだけなんだ耳を澄ませて抜き出した音が如果他还能够带走我的爱从であるはずの俺のようさよライトきっと掴んで離すな再见2025，你好2026。赶集赶集，日照大集。在滕州没吃到的热乎的派甜饼啊，然后在日照集搞一个。为什么要菜煎饼啊？因为里面都是菜啊。这里是管家村的集啊，日照管家村，日照大集必备项目啊，海鲜。火锅，我感觉都冰鲜的，不错。我不是冰鲜，也是冰鲜的，因为早上的温度比冰箱还要热。这个都是高科技的，给大家看有多大啊！山东的鸡啊！烤排免费，大饼免费，各种小菜免费，就是免费吃呗，是不是这意思吗？还是说排是要钱的，烤排是不用钱的？像棍儿一样的一个葱饼啊！你们先吃啊！调料挺干净的。早餐、午餐、晚餐、零食，嘎嘎吃。こだの知ったもんか幸先の空は白天候ほら窓から覗いたまで活动的？係呀係呀。活动你热的看我啊，热的看我，看海水呀。係啊，看海水啊。活动没有水啊。廣東也有水啊。抱え込んではもう間もすり減って残るスパイブド耳を澄ませてくれ今手抜き出した音逃すな呼吸を整えていつかはであるはずの黄金の色したよライトきっと掴んで離すな我先发歌